香香，你怎么了？你最近情绪好像不是很稳定啊。你把我当什么了？这个问题我们不是早就说过了吗？我会娶你的，只是不是现在。即使我有了小孩，你的决定也不会改变吗？目前是这样。香香，我们不是说好了吗？目前这个阶段，我们要各自为我们的事业而努力。这些都要谢谢张总，还有刘总，还要谢谢俱乐部的丁总、副总，还有何总，他们给我这个机会，让我有个全新的起跑点。最后，我还要谢谢我的女朋友香香。忘了跟大家宣布一个消息，就是我们快要订婚了。你好，香香小姐，可以跟观众分享一下蒲飞是如何跟你求婚的吗？你们不是看到了吗？就是刚才啊。你是说你完全不知道蒲飞想娶你吗？今天以前我完全不知道。看来你想给我一个惊喜。对。就像赛车一样，一定要出其不意才能赢。可不可以拍个甜蜜的亲吻镜头？那绝对是头版头条。现在你满意了吧？嗯。安逸，终于出院了。嗯。OK， 是这样的，在你住院的这段时间呢，我们非常关心你的状况。前一阵子呢，队医从医生那边调出了你的病历，我看了一下。视网膜破裂造成暂时性的失明，对吧？可惜呀，这么好的一个车手，居然……老板，你想说什么就直接说吧。OK。这是俱乐部给你的一点补偿，毕竟。你是因为救蒲飞受的伤，虽然你不是我签约的车手，但是道义上，我也应该补偿你。哎呀，安逸啊，你跟我说实话，至于你的眼睛，我想连你自己也知道，应该没法赛车了，你恐怕要永远退出这一行了。你应该也要知道，蒲飞跟我签约的条件是连你一块签，可是。我没有办法签一个白养用不上的车手，你能不能帮我签个声明，说是你自己放弃签约，而不是我不要你？等一下，安逸要留下来，否则我立刻走。蒲飞，你不要冲动，坐下来，我们谈一谈。我不谈，
我加入这个车队的唯一条件，就是要关安逸留下来。如果你不签他，我半分钟也不会待。我走了。哎，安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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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这算什么？就这样回报我的救命之恩吗？啊！安逸，你救了我的性命，我就当做你是我的兄弟。我告诉你，我救你的性命，并不是要图你回报什么，你也没有必要这么做。你为什么要这么固执？啊？因为我不在乎。安逸，我一直把你当做我最可敬的对手。我不希望你因为受伤而退出赛车界。你知道吗？你要是退出阿基普车队，跟退出赛车界完全没有两样。如果你不留下来，那你要我跟谁赛去？你知道我的眼睛出了状况，而且不适合赛车了吗？我当然知道，但这是暂时的，我相信一定会好起来。如果好不起来怎么办？啊？你想的还挺乐观的。当然乐观了，安逸。其实我们那场比赛还没有结束，你现在什么都不要去想，把伤养好。等你伤好了以后，我们再正式的赛一场。哎，你像个男人好吗？这才像个男人啊！蒲先生。啊，好，我知道了。安逸啊，我还有些事情要去做个专访，待会再打电话给你，我要好好谢谢你。你忙吧。走了。蒲飞已经走了。我是特地来找你的。我从来都不知道你会开车，你甚至还赢过了季明。是啊，很多事情都是我们无法预料的。我来就是想告诉你，我不想让蒲飞知道我们的过去。香香，你爱他吗？他就是我认定的人。说的好像言不由衷啊。不过我真的希望你的选择是正确的。无论如何，我要谢谢你救了蒲飞。你救的是他的命，也是我的未来。啊，来，坐坐。哎，怎么？医生，我这2天啊咳嗽，还有嗓子疼。哦，好，我来看看啊。来，张嘴。怎么了？没，我只是忽然想到。啊。没事，大叔，你的伤养得很好，很快就会痊愈了。啊，没什么问题。
我明天就要报到了，怎么办呢？